众所周知，中微子是一种呈电中性的、质量极小的粒子。由于它的特殊性，自从1956年来第一次被探测到，至今已经过去了近70年，人类对于中微子的认识依旧很少。而今天的故事也和这个神秘的粒子有关。大家好，我是 Polly， 今天给大家带来的是阿西莫夫的短篇小说《过去已死》。故事是从古代史教授波特利和年代观测系主任阿拉曼的对话开始的。波特利教授此次前来是为了获得年代观测的许可。近2年来，他一直在进行有关迦太基的研究。他认为迦太基是古代商业社会的顶点，但是现代人对他们的认识全都来自于他们的敌人希腊人和罗马人的记录。这些记录并不完全真实，而年代观测或许可以改正这一点。这2年来，教授多次递交申请，尽管他的研究手续和研究方向并无不妥，但是他的申请却一直没能通过。阿拉曼打断了教授不停地强调自己研究的重要性。他告诉教授，年代观测是一个困难的过程，而且想要进行年代观测需要排队。至于等待的顺序，那是计算机根据优先级排定的，阿拉曼也无权改变。他就这样打发走了波特利，但是他不知道一个更大的危险正在暗中滋长。这2年的挫败感令波特利萌生了一个有违学术道德的惊人想法。过去有2件事阻止他把想法实现。第一件事是，他认为政府总有一天会通过他的批准的，但是刚刚和阿拉曼的谈话使他的希望落空了。第二件事是，他意识到了自己的无能。他不是一个物理学家，也不认识能够提供帮助的物理学家，而且他担心别的物理学家得知自己的想法后会举报自己学术不端，这样他连最基本的迦太基研究经费都会被剥夺。但是年代观测对他的研究来说太重要了。现在有迹象表明第二个障碍或许也能被扫除。过去波特利总是会参加教职员工的茶话会，他把这个当作自己工作内容的一部分。不过他只是出席，并不会交到什么新朋友。在和阿拉曼谈话的1周前的那个早上，波特利的太太卡洛琳在早饭时伤心地说起自己又梦到劳拉了。劳拉是他们死去多年的孩子，他去世时只有3岁。过去2人总会为此争吵。波特利认为卡洛琳太过沉溺于过去了，劳拉不会回来了。但这次没有，只要卡洛琳感到安慰，就让她说去吧。但是波特利的情绪还是受影响了，他无助地想象着劳拉渐渐长大的样子。要是他还活着，应该快23岁了。他想象着劳拉和男生约会、结婚。就在这时，在教职员工茶话会上，他看到了一个站在外围的年轻人。波特利不切实际地幻想到，长大了的劳拉可能就会和一个这样的年轻人相爱。他像是梦游一般走向那个人，伸出手说道：我是历史学系的阿诺德·波特利，你是新来的？年轻人有点惊讶。我叫乔纳斯·福斯特，我是物理系的新讲师，这学期才开始的。谈话很快结束，此时波特利才回过神来，自觉尴尬地离开了。被阿拉曼拒绝后，在回大学的路上，他又想起了和这个年轻的物理系讲师的初次见面。他希望自己是个迷信的人，这样他就能告诉自己，那次偶然的会面其实是命运使然。这一次，他主动去找了福斯特。而对于福斯特来说，波特利这个举止温和的历史学家有点奇怪，甚至像是有意来结识自己的。在听完波特利的话后，他遗憾地表示自己并不是中微子学家，甚至不太能听懂波特利所说的内容。波特利认为福斯特是在敷衍自己，但是福斯特坦言，他大学所学的是重子学，也辅修过引力子学，但是他没有学过中微子学。为什么没有？我的大学里没有中微子这门课。上帝呀，你上的哪所大学？麻省理工。他们不教中微子？不教。福斯特试图辩解道，中微子学很专业，但在现实中的应用只有年代观测这一项。波特利追问道，在哪里能找到中微子学家？我不知道。那你知道有哪所学校叫中微子吗？我不知道。波特利机械地笑了笑，笑容里没有愉悦的成分。福斯特感到自己被侮辱了。先生，我想提醒你，你已经越界了。作为一个历史学家，你对任何一种物理学专业式的兴趣是一种学术不端。波特利试图解释道，是他的研究驱使他进入了物理学。他试图找研究委员会，但是他的问题并没有被解决。那显然你应该放弃你的想法。
福斯特知道自己听起来有点假正经，但他的职业生涯才刚开始，他可不想冒险。这句话明显刺激到了波特利。他说，学者只有在他们能够自由地追寻自己的兴趣时才算得上自由。研究一旦被强制禁锢在那些掌管钱包的家伙预设的范围里，那就不是研究了，而是奴役，只会停滞不前。这番话对福斯特来说并不新鲜，他听过学生们这么说，但是一个现代学者说出这派胡言，实在是有悖常理。在科学的早期，世界的绝大部分知识都掌握在单个的大脑里，在没有地图的物质世界里随意游荡，有时会误打误撞做出惊人的发现。但随着知识的增长，在探索未知世界前需要学习越来越多的数据，此时人类必须区分专业，而研究员需要的资源也越来越多。渐渐的，单个的研究员让位给了研究小组和研究院。几个世纪后，个人已无力资助研究了。20世纪60年代，大学已经完全需要依赖政府的经费，研究院也只能凭借税收优惠和公众的支持才能存活。到了21世纪，工业集团变成了世界政府的分支，此后从研究经费到研究方向，自然都变得中央集权了。而过去半个世纪所取得的重大进展足以证明，科学并没有陷入停滞。福斯特的话还没有说完，波特利就打断了他。这些都是官方的宣传，你眼前就有一个反例，你为什么那么确定的说中微子不重要？年代观测已经走入死胡同，你从来都没有学过，你说自己对此一点都不懂，你的学校甚至都不教。连学校都不教，这还不足以证明它不重要吗？哦，明白了，因为它不重要，所以才不教，因为它不教，所以才不重要。这种逻辑能让你满意吗？书里是这么说的。够了，书里说中微子不重要，你的教授也这么跟你说，因为他在书里读到了。书里这么说，是因为有教授是这么写的。有谁是根据个人的经验和知识才这么说的吗？有谁做过研究？你知道有谁吗？福斯特认为这样的谈话不会有结果，他想要离开。波特利只想再说一句：我认为政府在积极地压制中微子和年代观测的基础研究，他们在压制年代观测的应用。不会吧？为什么不会？他们能办到，这就是政府控制下的研究。假如他们拒绝给某个分支学科经费，那个分支就会死。他们杀死了中微子，他们能办到，而且已经办到了。但为什么呢？我不知道为什么，我想找到答案。假如我懂得足够多，我就自己去找了。我来找你，是因为你是一个新人，刚完成全新的教育。难道你不再有好奇心了吗？你不想搞懂吗？你不想寻找答案吗？现在福斯特的思绪一片混乱，按理说他应该让波特利赶紧离开，但是他现在开始琢磨，为什么麻省理工不教中微子呢？他回想起来，图书馆里或许连一本中微子的书都没有，他没有见过。而这是灾难的开端。视角转到波特利的太太卡洛琳这边，由于梦见了劳拉，她今天的状态并不好。对于劳拉的意外，她一直很自责。假如当时她没有出门采购，而是留在家里，那她和丈夫都会在现场，其中的一个人可能可以救劳拉。而事实是，当时波特利从燃烧的房子里伤痕累累地逃出，呼吸困难，怀里抱着死去的劳拉。这对于他们夫妻二人来说都是缠绕多年的噩梦。此后，波特利成了一个清教徒，不再抽烟，甚至戒掉了脏话，全身心地投入迦太基新历史的研究中。过去，卡洛琳会帮他收集资料，整理笔记，直到某一天，他从资料中发现，迦太基人似乎崇拜摩洛神。摩洛神是一个中空的铜像，肚子里有个火炉。在国家的危难时刻，祭司与民众会聚集到他身边，在举行适当的仪式和祷告后，将活生生的婴儿扔进火焰之中。这些婴儿被喂了蜜饯，避免哭声破坏牺牲的功效。那一刻之后，鼓声响起，淹没婴儿尖叫的那几秒。他们的父母也都在场，他们应该还觉得欣慰，因为牺牲是为了取悦神灵。这令卡洛琳难以接受。波特利安慰他，这些是迦太基的敌人编的，这种宣传性的谎言很常见，并且他相信迦太基人没干过这种事儿，因为鼎盛时期的迦太基不是原始文明，活人祭祀一般会被象征性的行为取代。但是波特利也不能肯定，所以他寄希望于年代观测来证明自己的看法。在这之后，卡洛琳再没参与过迦太基的项目。波特利从学校回家，他告诉卡洛琳，
后天晚上，他要邀请一位年轻的讲师来家里吃饭。卡洛琳有些担心，因为近1年多来，她看着波特利变得越来越负面，对政府的批评也越来越大胆。在得知后天的客人是个物理学家后，她担心丈夫陷入学术不端的危险。但是波特利不在乎。假如政府不准我推进研究，那我就自己来。我这么做了之后，其他人就会跟随，即使他们不跟也无所谓。重要的是迦太基是人类的知识，而不是你我。波特利愿意在福斯特身上赌一把。他从这个年轻人身上看到了对知识的好奇心。对于科学家来说，这是一种致命的疾病，年轻人更容易受到蛊惑。卡洛琳看着神神叨叨的丈夫，不禁开始担忧，他也是他们之中唯一预感到会有麻烦的人。到了应约的日子，福斯特迟到了快半个小时，因为他一直在犹豫是否要赴约，但是好奇心还是驱使他来到了波特利夫妇的家。过去2天，他一直在私底下调查波特利，再加上今晚这顿平静、呆板，甚至有些无聊的晚饭，他觉得波特利看上去不是坏人。晚饭结束后，他来到了波特利的书房，那里可以称得上是一个图书馆，墙面都被书堆满了，还有很多的胶片，这令福斯特有些不安。这些书肯定都能在大学图书馆里找到，为什么还要存放在家里？但是他情愿相信波特利是一个真正的学术不端分子，而并非一个钓鱼执法者。他们又开始聊起年代观测的真伪。波特利说，其实只要找到谁在工作中真的用过年代观测就行了，但是这件事不能直接问。他间接地调查了一下。首先，他翻阅了大量讨论古代地中海文化的文章，他们都注明了自己的观点并未被年代观测证实。而后他又翻看了年代观测研究院公开的使用了这项技术的项目。波特利发现大多数项目都很琐碎，很平常。而后他写信给在那些研究方向里最有可能的研究员，但是他们都说没有用过年代观测。波特利和福斯特都不明白为什么。自从斯特宾斯基发明了年代观测仪之后，政府就接管了设备，并决定压制对它的进一步研究和使用。此时福斯特也意识到了中微子领域存在着某种秘密。年代观测可能根本不存在。这话令波特利一惊，但他很快说道，不对，年代观测肯定存在。斯特宾斯基是个真人，他造了一台年代观测仪，这是事实。书上是这么说的。但是显然波特利并不想就此罢休。我需要年代观测仪，我必须有，别跟我说它不存在。我们要做的就是深入了解中微子，能够造一台我们自己的。波特利本不想说的那么明白，但是福斯特已经猜到了他的意图。为什么不呢？因为那不可能。福斯特告诉他，根据书上所说，斯特宾斯基花了20年和几百万才造出机器，据说那个复杂的机器能填满一栋5层建筑，他们不可能有钱去干成这个非法的事儿。但是福斯特承诺，他会去查政府是否真的在压制年代观测研究，这是他能做的极限。波特利目送年轻人离开，他坚信机器一定且必须存在，有必要的情况下，他会恐吓福斯特帮自己造机器。离开后，福斯特去找了他的叔叔拉尔夫·尼莫。尼莫是个职业科学作者，他和福斯特完全不同，他没有大学学位，但是知道几乎所有专业的事情。他的工作就是把专家们写的糟糕的、晦涩难懂的论文润色成结构清晰、语言简练的文章。他依靠这项技术和刊物的版权，多年来收入颇丰。福斯特直白地问尼莫对于中微子的了解程度，但是尼莫提醒他不要越界，不要因为好奇心而毁了自己的前途。福斯特说，我只是想知道你经手过多少篇中微子的文章。尼莫仔细思考了一下，没有，从没经手过，并且在他的工作年会上似乎也并没有同时接触过有关的论文。福斯特发现即使是尼莫对中微子的认识也少得可怜。他问尼莫中微子是否有教科书，简洁明了的入门级的教科书。尼莫想了想，我只听说过一本，是斯特宾斯基和某个人一起写的，我从没见过。有近期的版本吗？斯特宾斯基死了30年了。尼莫耸了耸肩。福斯特又拜托尼莫帮他找这本书的复印件，尼莫答应了，但是他要求福斯特必须小心，他不想这个年轻人的前途被毁。1周后，尼莫来到福斯特的公寓，给他带来了很老的胶片。他告诉福斯特，这本书禁止借阅，这个老胶片是他从纽约公共图书馆里偷的。
并且他查到在年代观测仪问世之后，中微子领域没有任何进展，没有论文，也没有著作。在接下来的时间里，福斯特晚上在波特利家工作，因为他不敢在自己学校的住所里干这件事儿。有时波特利会和他聊天，他们的话题总是围绕着迦太基。波特利始终坚信迦太基和古代作家所描写的不同，居民们宁愿跳进着火的房子里，也不愿意投降。一群能够为自己的城市如此付出的人民，会像记载里的那样不堪吗？在谈起那个可怕的统计故事时，福斯特总不禁浑身发抖。但是波特利坚称这些都是假的，摩洛城的故事就是战争宣传，他一定会证明他们都是假的。卡洛琳偶尔会来看他们，他曾跟福斯特谈起过去世的女儿劳拉，也曾问过什么是年代观测。当他得知这个东西真的可以看到过去，有画面，甚至能听到声音后，他直言他希望他们可以造出一台年代观测仪，能够让过去的人再活过来。卡洛琳似乎想到了什么，他哽咽着离开了。他逃跑的背影深深地印在福斯特脑子里，久久不能忘怀。福斯特终于完成了他的经费申请材料，并交给尼莫润色。不过他现在关心的只有中微子，他已经探索到了连斯特宾斯基也没有到过的领域了。他打电话给尼莫，请求对方帮自己买一些材料，但是对于材料的用途，他并没有告诉对方。他保证尼莫不需要为此承担任何责任。一段时间后，尼莫帮他找齐了材料，并运到了波特利的地下室。福斯特告诉波特利，他要做几个简单的实验。听到这话的历史学家非常激动，福斯特感觉自己被利用了。更糟的是，他感觉到牵着他的鼻子的正是他自己。接下来的时间里，他所有的周末都在波特利家的地下室里度过。这期间，他的研究经费获批了，但是他并不关心。终于，在一个晚上，他叫来了波特利，并告诉他自己在这个地下室里造出了一台小规模的年代观测仪。他说道，其实在中微子假说刚被提出的时候，机器就能造出来了。斯特宾斯基最先发现了中微子能打破时空界面的阻碍，能够在时空间行进。他也最先发明了阻挡中微子的办法，并学会了解读中微子的形态。但是斯特宾斯基的方法太复杂了，需要巨量的能源，而恰好福斯特学过人造引力学，这门新科学帮他找到了更好、更高效的方法。现在他已经造出了年代观测仪，但他遗憾地告诉波特利，这个机器对他来说没有任何用处，因为有一些随机的因素会影响中微子流，这些噪声导致了在记录和解释粒子流时会出现模糊，越是往回穿透，噪声就越多，直到过了某个时间点，噪声就会淹没画面。这不是通过加大能量或者改善设备可以解决的问题，是宇宙的物理特性给它设立了边界，所以机器最多只能观测到125年前的事。但是研究院刊登的项目几乎涵盖了整个古代历史，你肯定搞错了。政府拥有远至公元前3000年的数据。你什么时候开始相信他们了？福斯特不屑地问道。你证明了他们在撒谎，所以才开始了这个计划。福斯特打开开关，调整着电阻。不一会儿，一个画面被投影在墙上，模糊的画面里能看到一台老式汽车驶过，时间是20世纪中叶，地方不确定。由于还没有装声音装置，所以还没有声音，但是这已经是机器所能回去的极限了。波特利很崩溃，他不愿相信福斯特所说的。这时候，卡洛琳从楼上走下来，他听到了他们的对话，并且感到很开心。他跟波特利说，你还不明白吗？只要我们用它回到20年前，我们就能再次见到劳拉了。干嘛要关心迦太基，关心古时候？我们能看到劳拉了，她又活过来了。把机器留在这里吧，福斯特博士，教我们怎么用。听到这话，波特利脸色都变了。你能看到什么？过去，已死的过去。劳拉会做什么他从没做过的事吗？你能看到什么没看过的东西吗？你要一遍又一遍地经历那3年，看着一个无论你怎么看都不会长大的孩子。他止不住哽咽。假如你这么做了，你知道会发生什么吗？他们会把你抓走，因为你疯了。你想进精神病院吗？我想看我的孩子阿诺德，他就在那个机器里，我想看他。他没在机器里，那只是个画面，你不明白吗？一个画面，不是真的。我要我的孩子，你听到我说的了吗？他尖叫着，我要我的孩子。福斯特挡在两人中间，暂时停止了争吵。波特利转身抓住一根窗帘杆，把他从底座里拽出来。他把怒火发泄在地下室的各种物品上。
直到发泄完，他站在碎片之中，跟福斯特说：你走吧，别再回来了。你花了多少钱？把账单寄给我，我来付，我付双倍。2天之后，就在福斯特要从办公室下班回家时，波特利来找他了。他为自己的失控向福斯特道歉。在得知福斯特拒绝了卡洛琳向他购买年代观测仪的请求后，波特利稍微松了一口气。但是福斯特告诉他，不久后任何人都可以用随处可见的零件自己在家里造出年代观测仪，至少是画面的部分。因为他没打算保密，他不在乎经费和教职，他会将自己的研究发表出来。他坦言，这次的成功单纯是因为政府过去的阻止留下了空白，否则任何人都可以发现。但在这2天里，波特利的态度却有了很大的转变，他开始理解了政府打压中微子学的用意了。像他一样纯粹的研究员是少数，而像卡洛琳一样只在意个人愉悦的人是更多的。开放年代观测意味着所有人的过去都变得可见，谁敢说自己的过去是完全清白的呢？但是福斯特并不赞同。现在科学被限定在了一条狭窄的道路上，谁知道还有什么其他的科学进步也被耽误了。公众要意识到科学需要自由，道德标准不能成为他的障碍，他有自己的原则。波特利对此难以接受，他清楚卡洛琳会利用机器干什么，他会一遍一遍地看那场杀死劳拉的大火，他会一次一次地试图阻止它发生。波特利双手掩面，无声地抽泣，这也令福斯特嗅到了一丝不寻常的味道。波特利回忆到，当时他独自在家里带孩子，夜里他去婴儿房检查劳拉是否睡得好，而后他摁灭了香烟，丢在橱柜上的烟灰缸里。他回到客厅，在电视前睡着了，直到他被烟雾呛醒，四周都是火。当他从屋子里逃出来时，劳拉已经死在他的怀里了。波特利一直因此饱受折磨，他不敢告诉妻子烟头的事儿，这也解释了波特利对迦太基人的崇拜。他希望通过推翻他们献祭婴儿的故事，象征性的将自己从负罪感中解放出来。现在有了年代观测仪，夫妻2人可以发现真相，但是波特利说，我不能冒险，而且不止我一个人。福斯特，大多数人都有可怕的过去，不要在人类中释放这种恐惧。同一场火驱使他造出一台年代观测仪，也促使他毁了它。尽管福斯特很同情他，但他仍然坚持这件事远在个人情感之上，他一定要解除限制科学的枷锁。波特利没有办法，只能离开。临走前，他盯着福斯特看了好一会儿，这令福斯特感到一丝恐惧。我把信息留在了保险箱里，一旦我死了或者失踪了，合适的人就会找到他。别傻了。波特利转身离开。其实福斯特并没在保险箱里留下任何信息，但此刻他觉得这很有必要。他把有关的公式和设计草图装入信封，并写上拉尔夫·尼莫的名字。第2天将其存入银行，并打电话告知尼莫信封的存在，但他绝口不提其中的内容。随后福斯特在想，怎样才能发表通过非法手段获得的数据呢？经过几番思考，他打算花点钱印些小册子，直接发给学者群体。他思索着走进办公室，忽然发现有人坐在自己的办公桌前，那是波特利和一个他不认识的人。陌生人率先进行自我介绍，我是萨迪厄斯·阿拉曼，年代观测系的主任。我来找你是因为阿诺德·波特利教授提供了一些信息。波特利承认是在自己的诱导下，福斯特才会做出非法行为，并且愿意承担所有责任。2人来此就是为了保证年代观测技术不会被公开。但是福斯特并不在乎经费和教职，他不会放弃公开技术。这或许是学术不端，但算不上是犯罪。但凡涉及年代观测，就是犯罪。阿拉曼告诉他，有必要的话，你会被投进监狱，而且会被一直关着。阿拉曼告诉他，保证年代观测领域没有任何新进展，只是他们部门的工作。他承认福斯特说的，所有科学都互相关联，不可能只制止一部分而不影响其他。但在现实中，他们已经很好地将这项技术控制在了斯特宾斯基的水平，整整50年。福斯特也从阿拉曼口中证实，125年确实是机器的极限，没有人成功地使用过政府的年代观测仪。福斯特向阿拉曼明确表态，他不会隐藏有关年代观测的知识，即使被逮捕，他在庭审上的自我辩护也足以摧毁所谓的研究指导制度。但是阿拉曼告诉他，如果福斯特坚持不合作，
那他不需要经过任何流程就会直接坐牢，尽管现在已经是21世纪了。突然门外传来一阵骚乱，门一下子被撞开，3个身影纠缠着闯入，其中一个人还用枪把狠狠地砸向另一个人的脑门。福斯特很快认出被砸的人是尼莫。阿拉曼让保镖把尼莫放进来，并询问他为什么来这儿。尼莫说，在他收到福斯特的电话后，他已经基本猜到这个侄子干了什么，但是他是来劝福斯特放手的，他不希望这个年轻人赌上自己的职业生涯。阿拉曼思考了一下，他才发现自己遗漏了尼莫，不过没关系，现在他自投罗网了，这3个人都会被捕。尼莫并不惧怕阿拉曼的威胁，他也不相信阿拉曼能把他们凭空抹去而不引人怀疑。他们显然没有意识到事情的严重性。阿拉曼告诉他们，现在你们知道观测1个多世纪以前的事已经是极限了，那过去对你们意味着什么？20年前、30年前、50年前，还是更早以前？过去究竟从哪个时间点开始？没有人回答他。说啊，他从哪个时间点开始？1年之前？5分钟之前？1秒钟之前？这还不明显吗？过去从一刹那之前就开始了，已死的过去只是此时此刻的另一个名字。假如你将年代观测聚焦在0.01秒之前，会发生什么？你难道不正观测着现在？理解了吗？天哪！阿拉曼告诉他们，自己正是用年代观测仪来调查2人，才查到了福斯特放在保险箱里的东西。他还说到，如果人们真的能在家里造出年代观测仪，刚开始人们可能会观测过去的事，但很快他们就会转向当下，那时再也不会有任何隐私可言了。法律不可能完全禁止饮酒、抽烟和造谣，更不可能禁止人类偷窥的欲望。此时福斯特终于改变了主意，他决定不会发表了。但是尼莫问阿拉曼有没有用机器调查自己。阿拉曼告诉他，没有，他们没有足够的时间。在波特利向他坦白一切后，他们用了整整24个小时调查福斯特和波特利过去6个月所做的事儿，想来也应该够了。还不够。尼莫告诉他，他在得知福斯特惹上麻烦后，他花时间打点了一些事儿，然后赶到此处。他把便携式年代观测仪的细节发给了几个出版界的熟人。他本想着自己先把细节公之于众，就可以承担所有责任，福斯特也可以继续他的职业生涯。而现在一切都晚了。这1天多的时间足以让消息传开了。这周内500个人会知道如何制造机器。我才再也没办法把蘑菇云放回那个小小的、亮闪闪的铀金属球里了。我们会尽力，但是我同意尼莫的话，太晚了。从此之后，我们熟知的世界消失了。阿拉曼起身，向每个人都行了一礼。你们3个创造了一个崭新的世界，我向你们表示祝贺，祝贺你们和我，祝贺所有人，从此将生活在透明鱼缸里。希望你们每个人都在地狱里饱受煎熬。逮捕令撤销了。故事在世界发生巨变的前夕结束了。首先补充一些背景知识，故事设定发生在2075年前后，但是这个故事起于1956年，那时正是冷战白热化的阶段。故事中限制跨学科研究的学术不端的罪名在当时的现实中并不存在，那实际上是映射了麦卡锡主义对科研自由的干预。当时的法案禁止颠覆性研究，更多的是针对政治审查而非学术规范。故事在众人得知机器的技术被彻底泄露时结束了。后世的另一篇题材相近的故事刘慈欣的镜子则认为，机器的发明和应用是无法阻拦的历史必然，并在结尾处描写了机器被广泛使用后的结果，文明被毁灭。不知道大家会更喜欢哪种处理方式呢？你们有其他想看的故事，也可以在评论区留言告诉我。如果喜欢这期视频，别忘了给我点个赞。你也可以订阅我的频道，我会持续更新更多有意思的故事的。我们下期视频再见啦，拜拜。